我好多。好，那既然做多了，那我讲的就比较起劲一点。那开始之前，我先讲一下，就是这次可能今天会用到一些跟大家讨论啊、协作的一些工具。好的，基本上第一个你最常用的应该是有一个网这个网址 hack.gdb.tw， 那这个东西是一个叫做 hack folder 的网站。那你连进来之后，你就会看到左边有一些今天的相关文件。现在叫自由黑客示范区。哦，真的吗？好，对不起，证明一下，这叫自由黑客示范区。那你连进来之后，你在这个示范区就会看到很多今天的相关资讯，比如今天活动资讯啊，今天有谁要报告。如果你等一下看哪个专案比较有趣，你就可以去找他。然后你要提案的话，这边有专案的模板，你可以。这样挺酷的。这样压力也很大。好，那以下一些常见问题一类的东西，如果你有一些好奇的话，可以看一下。那你下表演。好，那这个是今天很多今天的相关资料应该都会放在上面，所以说你有什么东西找不到的话，可以先在这里找一找。那另一个工具是，就是如果你想要跟大家现在，因为等一下大家会分散到这个场中各个位置，还有隔壁间其他的会议室。那如果你想要在跟某个 ID 讨论一些事情的话，这边有一个 IRC 聊天室。点它进来的话，你就会看到一个登录的界面。对，然后你就可以随便打个 ID。数字会比较重要，不要这样。好，我头在下面。哈哈哈哈哈。没看到。好，那 ID 不能跟人家重复。好，你就可以进到那个 GDB.TW 的 IRC 聊天室。那基本上，不只是今天，还有以后或平常大家平常 GDB 相关的一些讨论，都会在这个聊天室之中讨论。那你今天如果你不想要离开你的位置，或者你也不知道这个人到底是谁，你可以直接在上面找他。我现在看不到底下打字的地方，所以我也没办法打字。就在下面某处有个地方可以有个文字框，你就可以输入聊天的东西。好，那另一个那。基本上今天最常用的东西应该就是两个部分的，那其他的东西，我原来你还知道我 ID 是什么都不知道。好，那另一个是如果你有时候如果你觉得刚刚那个界面不错，你想要常常用，或是你平常也想要关注一下说GV 的聊天室有发生什么事情的话，你可以用一个服务叫做 IRC Cloud。那这个东西需要现在不用了吧？这个东西你注册之后就可以，它是一个比较漂亮的界面。你就可以看到说，平常这个大家像这聊天室中就有这么多 member， 那大家他们讲话，他不算了，对，那聊天，那这就是一个聊天的工具，那大概就是这样子。那今天还有什么事情要讲？应该没有了吧？看一下，我想是没有。那基本上这两个部分，这两个东西，一个是这个自由黑客示范区，另一个是聊天室，我就是今天大家如果你第一次来，可能会常常用到或经常听到大家在讲的工具。那 level up， 哦对，好 level up 哦，好，还有不太好意思，自己做东西，网址是什么？G0B 有一个新手上路。好，太好了。那 hack.gdb 上面有个新手上路这个连接，点下去之后呢，你就会看到这个叫 level up 的页面。这个东西就是包含一些 gdb 的相关的介绍啊，比如说政府的见解啊，政府的宣言啊，然后一些相关的知识，比如说开放授权，然后你要怎么样跟大家沟通，你要怎么发起专案等等。那如果你看完了这一项之后，你就可以把它勾起来。那这边就有一个 progress bar 记录说你到底勾了几项。那越勾越多，那你就感觉很有成就感，那你就把它勾完。OK， 那这个是针对一些就是说第一次参加的人，或者你对这个 GB 不太了解的话，你可以从这边看得到一些相关的知识。那大概就这样子。好，那就谢谢大家，等一下就大家就 happy happy 吧。